舞跳得好啊！我我觉得呀、啊，你以后走谐星路线，这更适合你,你。干嘛？路线要爆了！别动了，要爆了、啊！哇，好香啊！怎么还不来啊？我都快饿死了。刘生，别站着了，快过来。再等一下，还有个人呢。 小袁，你终于来了，大家都在等你呢，快进来吧。 电话不接，信息不回的吗？程程，我看他们网上骂你，我看了可生气了，我想骂回去，可是他们人太多了，我骂不过来。我没事，儿，只要你不生气就好。好了，那既然大家都到齐了，我们一起举杯吧，赶走霉运，逆风翻盘。好，好，来，干杯！ 小云，你给个痛快话，这姐妹到底还要不要做了？如果你觉得真的因为连若深，我们连姐妹都做不成的话，那从今晚以后，只要你在的地方，我就不会出现，免得大家都尴尬。如果你感觉大家还能做姐妹，那就干了这杯酒。 前尘往事全部翻篇，以后该怎样还是怎样，你还是我的小云妹妹。 生气归生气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要跟你绝交。我只是一下接受不了，我的好朋友明知道我接受不了我的学生进娱乐圈，还私下瞒着我。但可能你说的对，我只是他的老师，没有办法替他做任何决定。 这段时间，我想了很多，可能是我，确实，我和宝林和好，和你没关系。你这边，我还没想好。 只要大家还好好的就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吃火锅，多好吃呀！吃菜。 姐姐，谢谢阿爹，我最近看了一个很有意思的漫画，你猜是什么？是什么？以后再告诉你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好欺负啊？是啊。 <追>阿爹，危险！别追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怎么了？我看看。没事。对不起、啊。没事不疼。还说没事，小偷都进家里了，还说没事。 也不是什么大事，就是小偷进来偷个东西，一会儿报警就好了，别担心。明天我不去了。阿、啊、爹，你说你不去哪儿？我都跟你说了没事，这就是一个小意外，没必要大惊小怪的。什么叫小意外？你确定就是个小意外？别的贵重物品不拿，专门上来拿你的手机？嗯、别的也没有什么贵重的物品啊。 唯一贵重的就是楼下那个进口咖啡机，他也搬不动吧？这一点都不好笑。我也没有跟你开玩笑啊，阿爹，这次的大师沙龙对你来说很重要，是你进入物理领域、实现物理梦想的重要起点。这次你必须得去，你必须得听我的。再说，你这次就走三天，实在不行，我让小云跟宝林来陪我呀。 我不放心，不是我自己来，我不放心。阿爹，你再这样，我生气了。小兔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我去，我去，我去，还不行吗？阿爹，嗯、我们在一起是为了让对方变得更好。我想让你看见更精彩的世界，而那个世界不只有我。 该只有我，你明白吗？可我放心不下你。听话，明天我送你去机场。能不要不理我吗？你，你别走，你听我讲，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阿爹，我突然不知道该怎么跟你沟通了。 昨天晚上我觉得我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你不需要担心我，你应该去做你自己应该做的事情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所以你对我很无语，是这样吗？阿、啊、爹，如果你想吵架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心情。但如果你想好好沟通的话，那就好好说话。我前面一直在跟你讲话，是你不好好说话。你想让我怎么好好跟你说呀？ 昨天晚上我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这件事情不需要你管。可是你呢？怎么答应我的又是怎么做的？你的物理，你的梦想，你未来的研究方向，难道不比一个小偷重要吗？所以，在你心里，就是我做这一切只是为了一个小偷，是吗？你就是这么想我的，对吗？我为了什么呀？阿爹，我没有否定你对我的好。 我只是希望你不要因为我去错过你人生中那些重要的选择。况且，这件事情我自己能解决，不需要你来分心。如果以后没有如果没有以后，因为你根本就不需要我，你明不明白我是为了什么？ The video has been found. It has been sent to your email. Please check it. Thank you. 这地上的血是哪来的？别跟我说是你这小伤口滴出来的。你没看我给你发的那个？发的什么？这滩血吗？ 你要是发了，可就不是生气这么简单了。没有，绝对没有发。阿爹，啊，你以后能不能别一吵架就玩消失？嗯、你知不知道找你的人有多着急、多担心？你万一真的发生什么事，我…… 再有下次，我一定再担心，我都不会来找你了。绝对没有下一次了、啊。我要回家了，你回不回？冰啤酒喝的肚子有点。 自己找吃的。你把我弄痛了，伤口。你演的可以再假一点。真的。好啦，自己上去把伤口处理一下。你想吃什么，我去给你做。我想吃意面。没有意面了。嗯，那，你做什么都可以。我先上去等你。嗯。 找到吗？啊、呃，没事了，不用找了。我记得我放在那里的呀。我先吃面吧。哇、哦，好香啊！哎呦，这个汤没烫到吧？没事没事没事，就一点点，就一点点。哎，你快把衣服脱了吧，我去帮你处理一下。嗯、好。我手机怎么在你那儿啊？你刚刚掉地上了，我帮你捡起来。我会呢。 这是什么？这，听我解释，我这解释什么？解释你没想用这个图片来吓我，是吗？不是，前面我给你发消息你没回，我以为你以为我不在乎你了我。我只想你多在乎我一点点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没有提前看到你的手上，先看到的是这张图片，我会怎么想啊不是那个意思， 你总说你自己已经长大了，不是一个小男生了。可是你看看你做的这些事情，你真的变成熟了吗？因为周瑶吃醋，几次情绪失控，为了抓一个小偷放弃大师沙龙。现在为了博取我的关注，甚至不惜……江爹，你到底在做什么呀？